请大家仔细聆听，因为我接下来要告诉各位的资讯可能攸关性命。如果您年过60，而家里的食品柜还囤积竹罐头食品，您可能正将自己的健康置于严重的风险之中。我指的不是微小的风险，而是指可能导致血压飙升，在一夜之间引发中风的危险，是指可能导致血糖失控，将您直接推向糖尿病深渊的风险，更是指那些会加速记忆力衰退，让失智症提早数年找上门的化学物质。作为一名医师，我看过太多长辈因为食用他们以为无害的食物，那些从罐头里倒出来的食物，而被紧急送入急诊室。事实是这样的，有8种特定的罐头食品特别危险。这些都不是什么稀奇古怪的东西，而是您在台湾各大超市和厨房里随处可见的日常食品。其中最糟糕的一种，也就是这份清单上的第3名，在研究中已被证实与老年人认知功能加速退化有直接关联。我今天分享的每一个事实都有真实的研究支持。在我们深入探讨之前，我想知道，在平常的1周里，您多常吃罐头食品？1次、2次，还是每天？欢迎在留言区分享。我自己每天都在关注这些问题，您的回答可能成为唤醒其他长辈的关键警钟。事不宜迟，让我们从第8名开始，看看它为何正在伤害着许多长辈，而大家却浑然不知。第8名，罐头汤品。罐头汤品常被行销为碗里的慰藉，但对长辈来说，它一点也不令人欣慰。大多数的罐头汤都含有大量的钠、防腐剂以及像味精、麩胺、酸钠、MSG 这样的人工调味剂。一罐简单的鸡汤可能就含有超过1.000毫克的钠，这几乎是老年人每日建议摄取量的1半。问题在于，长辈的肾脏过滤钠的效率较低，这会导致水分滞留、水肿、血压升高，以及腿部和脚踝肿胀。那肿胀感不只是不舒服而已，它是心脏承受压力的警讯。2018年，一项关于高血压的研究发现，食用高钠加工食品的长辈因心脏衰竭住院的风险高出了64%。这意味着像罐头汤这样看似无辜的东西，可能会将一颗脆弱的心脏推向极限。想象一下，您坐下来喝着一碗看似温暖疗愈的热汤，却没意识到每一口都在加重身体的负担。72岁的独居长贝林阿嬷告诉她的女儿，因为一个人煮饭很麻烦，所以她都依赖罐头汤。但在连续几个月每天晚餐都喝罐头汤后，她开始感到持续的头晕，双脚也出现水肿。她的医师解释说，这不是因为年纪大了，而是那些汤里的钠在体内无声无息地累积所致。更糟糕的是，许多罐头汤其实缺乏真正的营养，过度烹煮的蔬菜会流失维生素，而罐头制作过程本身也会破坏抗氧化剂，剩下的只是一碗咸汤和软烂的蔬菜，对于支持肌肉、骨骼或大脑健康几乎没有帮助。对于需要摄取每一分营养的长辈来说，这是一个危险的代价。所以，虽然罐头汤看起来很方便，但它却是通往血液循环不良、心脏衰弱和失去生活自理能力的捷径。如果您认为蔬菜罐头比较安全，下一个项目会证明您错了。第7名，蔬菜罐头。蔬菜罐头常被宣传为健康、实惠的选择，但事实却大相径庭。罐头制作过程涉及高温加热蔬菜，这会破坏像维生素 C 含叶酸这些对免疫力和肌肉修复至关重要的脆弱维生素。最后您得到的是口感平淡的产品，通常浸泡在盐水或糖浆中，
营养成分比新鲜或冷冻蔬菜少，但钠或糖分却高得多。根据公共卫生营养学 （Public Health Nutrition） 2020年的一项研究，严重依赖蔬菜罐头的长辈，其摄取的必要抗氧化剂比食用新鲜蔬果的人少了22%。这意味着身体对抗氧化压力的保护力降低了。氧化压力就是那种会加速老化、破坏 DNA、削弱免疫系统的细胞生锈过程。68岁的退休技师陈波波以为，每天晚上吃豌豆和红萝卜罐，头是在吃健康食品。尽管他维持这个习惯，却发现自己经常感冒且感到疲惫。他的营养师揭露了真相。那些蔬菜在罐头制作过程中早已失去了大部分的免疫增强能力，让他处于脆弱状态，尽管他以为自己做的是对的事。另一个隐藏的危险在于罐头本身，许多罐头的内层涂料仍含有双酚 ABPA， 这种化学物质会渗入食物中，并与荷尔蒙干扰、体重增加，甚至老年男性罹患摄护腺癌的风险增加有关。对于已经面临荷尔蒙变化的长辈来说，这种额外的接触会加剧疲劳、削弱骨骼并增加腹部脂肪。讽刺的是，长辈选择蔬菜罐头是以为在保护健康，但实际上却是在耗损防御能力并增加风险。第6名，茄汁菊豆罐头 （canned baked beans）。茄汁菊豆罐头看似无害的配菜，但对长辈来说，它可能是一个代谢陷阱。它的危险之处在于糖、钠和添加物的组合，将这种大众以为富含纤维和蛋白质的食物变成了血糖炸弹。一罐典型的菊豆可能含有超过15克的添加糖，将近4茶匙，以及约800毫克的钠。这不是营养，这是导致疲劳、胰岛素阻抗和体重隐形增加的配方。科学原理是这样的：当糖分含精致淀粉涌入血液时，胰脏会分泌胰岛素来降低血糖。但在胰岛素敏感度通常较差的长辈身上，这种血糖的剧烈波动会加速通往第2型糖尿病的道路。2019年发表在《营养学 Nutrients》期刊的一项研究显示，饮食中摄取高量添加糖的老年人罹患代谢症候群的风险高出35%。这是一组包括高血压、高血糖和腹部肥胖、中广身材的症状群。这3种症状加在一起，不仅会降低活力，还会使心脏病发作和中风的风险加倍。以70岁的退休人袁张爷爷为例，他喜欢每天早上吃菊豆当早餐。几年内，他发现腰围片粗，体力下降。他原本以为这只是偏老的正常现象，但验血报告说明了真相，他的空腹血糖已攀升至糖尿病前期。他震惊地发现，他以为健康的豆类竟然助长了他试图避免的衰退。除了糖和钠，还有防腐剂的问题。许多罐头豆类含有氯化钙和固化剂，少量可能无害，但若每天食用，会加重随着年龄增长而功能下降的肾脏负担。对于患有轻微肾脏疾病的长辈，在65岁以上成人中，有近40%的人默默患有此病。这些添加物可能会打破平衡，导致水肿、高血压或肾功能恶化。是的，如果简单烹调，豆类是极佳的食物，富含纤维、蛋白质和矿物质，但那种高糖、高钠的罐头版本却是披着羊皮的狼。对于试图保护肌肉、心脏和血糖的长辈来说，茄汁菊豆罐头没有帮助，反而会破坏您的努力。第5名，肉类罐头，像午餐肉、咸牛肉或其他肉类罐头，
常被行销为经济实惠的蛋白质来源，但对长辈而言，它们是食品柜里最危险的陷阱之一。风险不仅在于盐分，而在于每一份中所含的钠防腐剂，如亚硝酸钠和饱和脂肪的致命混合物。一罐咸牛肉可能含有超过2000毫克的钠，自己忽视一位长辈一整天的建议摄取量，而您可能一餐就吃下去了。这么多的钠会迫使心脏和肾脏超时工作，导致水肿、呼吸急促和危险的高血压。防腐剂的问题更令人担忧，亚硝酸钠广泛用于罐头和加工肉品中，已知会在胃中形成亚硝胺，这是一种致癌化合物，与大肠直肠癌有强烈关联。2015年发表在 BMC 医学期刊的研究显示，经常食用加工肉品的长辈，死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高出44%。换句话说，看似方便的蛋白质来源，实际上可能是在缩短寿命，而非延长寿命。除了癌症和心脏病风险，肉类罐头还充满了饱和脂肪，这会提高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 LDL， 俗称坏胆固醇。长辈的血管已经随着年龄偏硬，若再加上高胆固醇形成的斑块堆积，心脏病发作或中风的风险就会飙升。更糟的是，高脂肪含量会让许多长辈感到迟钝，进一步降低活动能力，加速肌肉流失和衰弱。有些罐头内层也含有双酚 ABPA 这种物质，更容易渗入油腻的食物中。BPA 会干扰荷尔蒙，特别是对维持晚年骨骼和肌肉强度至关重要的雌激素和异固酮。这种荷尔蒙干扰往往在造成损害后才被发现，导致肌肉量减少、骨质疏松和记忆力衰退。残酷的事实是，肉类罐头病不是在滋养长辈，而是用盐、脂肪和化学物质在慢性毒害他们。第4名，意大利面罐头料理包，像罐头意大利饺、肉丸意大利面或番茄通心粉这类即食。罐头是超市或架上最容易误导人的产品之一，它们看起来很有饱足感，令人安慰，甚至适合孙子吃，但对长辈来说，这是一个伪装的灾难。每一罐通常都充满了精致淀粉、反式脂肪和钠，却几乎没有真正的蛋白质或营养。一罐意大利面可能含有超过200毫克的钠和超过20克的糖，这对任何人来说都是惊人的剂量。对身体处理糖和盐效率较差的老年人来说尤其危险。科学原理如下：来自过度烹煮面食的精致淀粉会迅速分解成葡萄糖，导致血糖几乎瞬间飙升。2019年糖尿病护理 Diabetes Care 期刊的一项研究显示，食用高升糖指数加工食品的长辈，在5年内罹患第2型糖尿病的风险高出41%。酱汁中的糖分和淀粉类面食的结合，形成了双重打击，让胰脏不堪重负。随着时间推移，这会导致胰岛素阻抗疲劳，最终导致肌肉流失。因为不稳定的血糖会破坏保持活跃所需的能量。以69岁的吴奶奶为例，她承认因为便宜又快速，常吃罐头意大利饺。1年内，她发现体力衰退、血压攀升。医师的警告很直接，那些罐头正在增加她罹患糖尿病和心脏病的风险。她以为在省时间，其实是在牺牲自己的独立生活能力。蛋白质品质是另一个警讯，虽然标签可能承诺有肉丸或牛肉，但实际上通常是充满填充物和化学物质的重组肉碎屑。这对于需要优质蛋白质来对抗肌少症、随着年龄增长的肌肉流失的长辈来说，几乎没有帮助。
这些餐点非但没有修复组织，反而助长了腹部脂肪堆积，而这正是老年人心脏衰竭最糟糕的预测指标之一。第3名，腊肉酱罐头 （canned chili）。腊肉酱罐头看起来丰盛又暖胃，但对长辈来说，它是罐子里的危险风暴。问题在于高钠、饱和脂肪和隐藏在辛辣肉味背后的化学防腐剂的残酷混合。一罐含豆类的腊肉酱可能含有超过500毫克的钠和近10克的饱和脂肪，这超过了老年人每日钠摄取量的一半，且足以比大多数速食汉堡更快阻塞血管。对于60岁以上血管已经硬化的人来说，这是通往高血压、胸痛或更糟情况的捷径。科学证据非常明确，2020年循环 Circulation 期刊的一项研究发现，每周至少食用4次高钠、高脂肪罐头食品的65岁以上成年人，因心脏衰竭住院的风险，比主要吃新鲜食物的人高出52%。这意味着一碗腊肉酱罐头不只会让您胀气，它还可能让心脏不堪负荷，导致液体积聚在肺部和脚踝。想想73岁的退休人士赵伯伯，他以保持活跃为傲，他午餐喜欢吃腊肉酱罐头，因为觉得那能补充蛋白质。但在每周吃3次，持续几个月后，他的双腿开始水肿，上楼梯时也感到呼吸困难。他的心脏科医师直言不讳地告诉他，那些罐头里的盐和脂肪正在让你的心脏溺水。除了盐和脂肪，腊肉酱罐头通常充满了易抗坏血酸钠和亚硝酸盐等添加物，这些化学物质与发炎有关。当与红肉结合时，会形成增加大肠癌风险的化合物。对于免疫防御能力较弱的长辈来说，这种增加的癌症风险不是小事，而是一颗定时炸弹。别忘了罐头里的豆类，虽然豆类通常很健康，但在这里它们被煮得过烂，并淹没在钠中，失去了大部分的纤维和抗氧化能力。残酷的讽刺是，长辈选择腊肉酱罐头一味，是快速的蛋白质餐，结果却是取了大量的盐、脂肪和化学物，致削弱了他们试图保护的身体系统。第2名，糖渍水果罐头。糖渍水果罐头是长辈最常选择的欺骗性食物之一，它看起来色彩鲜艳、甜蜜，甚至被行销为健康饮食的一部分。但在光鲜亮丽的水蜜桃、梨子和凤梨块背后，隐藏着对60岁以上长辈极具破坏性的糖分洪流。一杯重糖浆水果罐头可能含有30克的糖，超过7茶匙。简单来说，吃一碗糖浆水蜜桃就像喝了一罐汽水，只是伪装成健康的样子。这很重要，因为过了60岁，胰岛素敏感度会骤降，这意味着您的身体难以有效管理糖分。糖分不会顺利进入肌肉转化为能量，而是停留在血液中，造成血糖飙升，损害血管和神经。长期下来，则会导致糖尿病、神经病变，甚至认知功能退化。2018年，美国临床营养学杂志的一项研究显示，摄取最多添加糖的长辈，其认知障碍的风险比摄取量低的人高出38%。这意味着水果罐头里的甜糖将不仅增加了空热量，它实际上可能加速记忆力丧失。71岁的退休人士淑芬阿姨习惯每晚吃糖将凤梨罐头当点心以慰，这是明智的选择。1年内，她的血糖攀升至糖尿病范围。当医师解释她的水果习惯对身体的影响就像吃糖果一样时，她震惊不已。不仅仅是糖，罐头制作过程破坏了水果中天然存在的维生素 C， 剥夺了保护
老化细胞的抗氧化剂，剩下的只是纤维少、糖分高的水果，会让血糖飙升，却无法抵御加速老化的氧化压力。更糟的是，许多这类罐头的内层涂有双酚 ABPA， 它更容易渗入像水果这样的酸性食物中。BPA 与荷尔蒙干扰、体重增加，甚至更高的失智症风险有关，这些都是长辈无法忽视的风险。可悲的真相是，糖渍水果罐头感觉像是怀旧的甜点，但实际上它加速了长辈最恐惧的一切——糖尿病、记忆力衰退和身体衰弱。第一名，油渍鱼罐头，这是最令人震惊的罐头食品。研究直接将其与老年人记忆力快速衰退联系起来。几十年来，像沙丁鱼、蒸鱼或尾鱼等油渍鱼罐头，一直被当作 Omega-3 脂肪酸和蛋白质的廉价来源贩售。但令人震惊的真相是，当它浸泡在油中，特别是大豆油或葵花籽油时，这同一个罐头就变成了长辈的健康地雷。为什么？因胃里面的油通常是低品质的精炼种子油，经过高温和储存后已经氧化。当长辈食用时，这些氧化油脂会引发发炎、使动脉硬化，甚至损害脆弱的血管内壁。2017年，知智健康与疾病 Lipids in Health and Disease 期刊的一项研究发现，高氧化油脂饮食会使老年人的氧化压力指标增加超过40%。这不是保护，而是无声的伤害。至于 Omega-3 脂肪酸，它们被破坏了。研究显示，与水煮水渍鱼罐头相比，油渍鱼罐头中的 Omega-3 脂肪酸会随时间流失更多。这意味着试图保护心脏的长辈往往吃下的是被剥夺了关键营养素的鱼，取而代之的是他们摄取了片质、脂肪、钠和汞的危险混合物。以76岁的秀英婆婆为例，她为了健康的蛋白质，每天吃油渍、沙丁鱼罐头。她无法理解为什么血压不断攀升，关节感觉越来越僵硬。直到医师解释了氧化油脂的作用后，她改吃新鲜鱼类，数据才有所改善。残酷的讽刺在于，长辈选择油渍鱼罐头以为是最安全的赌注，但实际上它加速了心脏病、关节发炎，甚至记忆力衰退。本应延年益寿的食物，却在悄悄缩短寿命。以上就是长辈务必不惜一切代价避免的8种罐头食品。从汤品、蔬菜、菊豆到意大利面餐、肉类、腊肉、酱糖、浆水、锅和油渍、鱼模式都是一样的。高盐、隐藏的糖、有毒的脂肪和危险的化学物质，正在一点一滴削弱您的独立生活能力。好消息是，认知就是力量。通过将这些换成新鲜、简单的替代品，您可以保护您的心脏、肌肉和记忆力，在60岁后继续强健地生活。现在，我想倾听您的想法，哪一种罐头食品最让您震惊？您会最先戒掉哪一种？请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您的故事可能会激励成千上万像您一样的长辈。如果您觉得这则资讯有帮助，请按赞分享给朋友，因为有时候食品柜里一个小小的改变，可能就是挽救您性命的关键选择。有什么想补充的吗？欢迎在下方留言，我们非常重视您的观点，感谢您的阅读与关注。